Hello，各位小朋友，你们好。现在呢，到了活化课程英文绘本的时间。那今天呢，我们要看的绘本叫做《How Kind》。Kind 是什么意思呢？Kind 就是你对人家很善良、很友善。你看到需要帮助的人，你会去帮助他，你会主动的去协助人家，这样子就是 kind。就是很善良的意思。那我们来看看有哪一些善良的事情呢？有哪一些善良的人、善良的动物？那记得哦，上课的时间，你的眼睛不要跟荧幕太近，荧幕就是你看我的地方哦。如果你是用手机看的话，把它放好，然后身体后退一点，要坐正。电视，如果是接电视或者是平板还是电脑的话，那你也一样哦，不要靠太近哦。觉得眼睛很酸、很累了的时候，随时都按暂停，然后你就去休息，眼睛闭起来做眼操，或者是你眼睛看远方，看外面的山、外面的树，看绿色的东西，看远方，你的眼睛就会觉得很舒服了哈。当你觉得眼睛比较轻松的时候，你再回来看，好吗？我希望你们上课可以得到一些知识，学到一些故事，但是你们也要顾好你们的眼睛哦。那我们现在开始来上课了。How kind！哦，这是一只小猪，还有一只母鸡，它手里拿着一颗蛋哦。How kind！好，Hen gave pig an egg。Hen 就是它哦，它是母鸡。它给了 pig，它给了小猪 an egg，一颗蛋。How kind！said pig。Pig 说什么啊？How kind！他对着这只母鸡说：“哇，你真好，你对我真好啊。”他给了它一颗蛋，他就说：“How kind！” 那我们来看这只 pig，它会怎么处理这一颗鸡蛋呢？Pig kept the egg safe and warm. Hen is so kind, he thought. I would like to do something kind too. 好，好，Pig 把这个 hen 给他的 egg 呢，把它，好，Pig kept the egg safe and warm. 他把这颗鸡蛋呢照顾得很好哦，他把它放在一个安全 safe 还有温暖 warm 的地方。Hen is so kind, he thought. 他心里想说。哇，Hen 这个母鸡呢，它对我真好，它真好啊。I would like to do something kind too。它呢，对我真好，那我也想要做一些很好的事情对别人哦，我也想要对人家很好哦。Pig gave rabbit a carrot. This is for you, said pig. 哦，Pig 给这个 rabbit 兔子哦，又出现了兔子哈。我们上一次讲了两个跟兔子有关的故事，今天又出现了 rabbit。好，Pig 给了 rabbit 一个 carrot。carrot 是什么东西嘞？是兔子最喜欢的哦，就是红萝卜 carrot。Pig 给了 rabbit 一个 carrot，他说：“This is for you，said Pig。这个给你，This is for you。”好，你们觉得兔子 rabbit 会说什么呢？他说 "How kind！" 他说你真好啊，said rabbit。好，rabbit 跟他说哦，你真好。好，rabbit 他说 "Pig is so kind," thought rabbit. "I would do something kind too." He picked some flowers. 好，小兔子 Rabbit 呢？他说：“哦，这个 Pig 它真好。I would do something kind too。那我也要做一些很好的事情哦，我也要对人家很好。所以他做了什么呢？好，He picked some flowers。他采了一些花。These flowers are for you, cow," said Rabbit. 好，小兔子呢？它看到了牛 cow，它就说：“这个 flower 送给你，these flowers are for you。”那这个 cow 呢，这是牛，它就说：“How kind！” 它
说哦，你真好，好 kind。好 ，Rabbit is very kind, thought cow. 这个 cow 呢，他心里想说 ，Rabbit 兔子呢，他真好。Rabbit is very kind, 他好好哦。How can I be kind too? 那我要怎么样也可以对人家很好呢 ？She gave cat some milk. 她给了 cat 就是猫咪 some milk。Milk 就是牛奶哦，这是他自己的奶也好像是哦。那猫咪就说 How kind, said cat. 猫咪就跟 cow, cat 呢就跟 cow 说 How kind, 你真好。好 ，Cow is so kind, thought cat. Cat 他心里想呢。Cow is so kind. 这个 cow 呢，牛它好好哦。I want to be kind too. 那我也想要很好，我也想要对人家很好哦。她就想说，我该怎么做呢 ？She looked for puppy. 哦，她去找到了 puppy. Puppy 就是小狗，就是小小的狗啊，是 dog 一样的意思，也是狗。但是 puppy 呢是。非常小的狗哈，就是小小狗，可能还是 baby 狗哈，还没有长大的狗就叫 puppy。好 ，cat 找到了 puppy， 就跟他说 ，Let's play your favorite game, puppy. Say cat， 我们一起来玩你最喜欢的游戏吧。How kind, said puppy。好 ，puppy 呢，小小狗就说 ，How kind， 你真好啊，你对我好好哦。好，他们就开始来玩游戏咯。他们玩了小狗最喜欢的游戏，你们知道是什么游戏吗 ？They chase around， 他们这样子跑来跑去啊，追来追去。好，他们玩了 Puppy 最喜欢的游戏哦。They chase round and round and round， 他们一直跑来跑去，跑来跑去，就是你追我，我追你的游戏。这个就是 Puppy 最喜欢的游戏哈。好 ，Puppy 怎么心里怎么想呢？他说 ，Cat is so kind。他心里想说，哇，这个 Cat 猫咪呢，它真好。I want to be kind too。我也想要很好，我也想要对人家很好哦。我也想要做一些事情，让人家可以很开心。那 Puppy 可以做什么呢 ？Puppy fetched a stick. He scratched Pig's back. How kind, said Pig.Would you like to meet my egg, puppy? 好 ，puppy 他拿了一根树枝，他做了什么呢？他去找到 pig， 他拿树枝呢去帮他搔痒。好 ，pig 他很喜欢哦，他就说你真好 ，how kind。然后呢 ，pig 就跟 puppy 说 ，Would you like to meet my egg, puppy? 你想不想来看我的 egg？ 我有一个鸡蛋哦，你想不想来看吗？哦，他想要分享给他。哦，结果发生了什么事情 ？Crack， crack 一声，这个鸡蛋就破掉了，有一只小鸡冒出来。Crack went the egg， chip， chip 就是这个小鸡的叫声。好 ，chip， chip， chip， chipped went a chick， chick 就是小鸡哈，小小鸡，小就是鸡的 baby 哈。Hello， you lovely little chick， say pig and puppy。好 ，Pig and Puppy， 他们看到的这个 Little Chick 就跟他说 Hello。好，最后呢 ，They brought the chick back to Hen， and Hen say How kind。最后呢 ，Pig 跟 Puppy 他们把这个 chick 带回去还给了这个 Hen 母鸡，那母鸡就跟他们说你真好，他就说 How kind。好，那我们故事讲到这里就完毕咯，我们再回头过来看一下。How kind! Hen gave Pig an egg. How kind, said Pig. Pig kept the egg safe and warm. Hen is so kind, he thought. I would like to do something kind too.Pig gave Rabbit a carrot. This is for you, said Pig. How kind, said Rabbit. Pig
pig is so kind, thought Rabbit. I will do something kind too. He picked some flowers. These flowers are for you, cow, said Rabbit. How kind, said cow. Rabbit is very kind, thought cow. How can I be kind too? She gave cat some milk. How kind, said cat. Cow is so kind, thought cat. I want to be kind too. She looked for puppy. Let's play your favorite game, puppy, said cat. How kind, said puppy. They chased round and round. Cat is so kind, thought puppy. I want to be kind too. Puppy fetched a stick. He scratched pig's back. How kind, said pig. Would you like to see my egg, puppy? Puppy looked at the egg. It's nice, he said. What is it for? Crack went the egg. Chip went a chick. Hello, you lovely little chick, said pig and puppy. They brought the chick back to hand, and hand say, how kind. 最后呢，一开始给人家东西，把这个很善良的举动开始的这个 hand 呢，他也得到了很好的回报哦。每一只动物呢，都用他们的方式去对人家很好。他们接受到别人的好意呢，他们呢自己也想要变得很跟给他们东西或对他们好的人一样，也想要把自己的善良的举动或者是有什么东西可以送给别人哈。那有时候呢，我们对人家很好，不一定是要花钱啊，不一定是要帮人家做什么事情哈。有时候我们只是陪一个人玩，像小猫咪跟小狗玩一样。小猫它没有什么东西啊，它没有牛奶，它也没有鸡蛋，它不需要去给人家东西哈。你可以去想一下，有什么事情是我可以做的呢？那有什么事情又是对方他会喜欢的呢？你可以做的事情有很多哦，像是陪伴人家，有人很开心的时候，你可以陪伴，陪着开你的好朋友，或者是你的同学，或者是你根本一点也不喜欢的人。但是如果他们需要陪伴的时候，你去陪伴他们，这也是很 kind 的，也是很善良的举动哦。在你帮助别人的同时，你自己也会觉得很开心。那你心里面会想到，接受到我帮助的人，他是什么感觉？那你也会觉得很开心。我们做事情的时候啊，也是要用心去想哦，要有智慧去分辨什么是对方需要的，什么是对方喜欢的，什么是我可以做到的，什么是我可以做得很好的。就比如说小猫咪，它也很会玩追逐的游戏啊，所以呢，它就想，小狗呢，它也喜欢追逐的游戏，这是我很擅长的，这也是小狗很喜欢的，所以我可以做这件事情。那小狗呢，它知道小猪物，它很喜欢人家帮它搔痒，那它就做了这件事情，对它来说也不是什么太难的事情。那你可以想说，有什么事情我可以帮别人做的？你不要想说啊，我想要买一个手机送给谁，因为我想要对他很好的那个人，他想要手机哦，这就不太适合咯。你要心里想说，手机是他真的需要的吗？他没有手机就不行吗？或者是手机对你来说实在是太昂贵的，你负担不起的东西，那不如你陪他玩一些有趣的东西，或者是在有人难过的时候，你可以陪着他，陪着他难过，你也不一定要说什么话安慰他，你就陪着他，好像有时候陪伴就很足够了。那有时候我看到有些小朋友啊，他会在有同学很生气的时候，他会跟我说，老师，我去陪他，我去跟他说，然后他就走过去了，那也不怕那个生气的同学会骂他，或者会生气他，
他就这样子很勇敢的过去了。这时候呢，老师就会，他对老师做的事情，老师就会觉得，哇，你真好啊，这是一个很 kind 的举动。因为呢，他做的事情是老师会觉得很重要的，而且是非常需要的。那甚至他的安慰会比老师来的有效哦。那对那个同学来说呢，也是很棒的事情哦。那我想要请小朋友，你们都想一想，好 kind 这个故事里面，你们学到了什么呢？你们想啊，你们会是里面的哪一个动物？你们可以给谁，或者是帮助谁，或者是陪伴谁？谁会需要你的帮助，需要你的陪伴呢？那你想到我可以对谁做这一件事情，或者是做什么事情的时候，那你也要想，那对方是不是也真的需要，或者是他在你对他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他是不是也是很开心的呢？我们要运用自己的智慧去思考，善良的举动呢，也是需要有智慧的伴随哦，才会使用得当，使用的恰当，才不会白白浪费了。那今天的故事呢，我们就讲到这里，这也是一个我很喜欢的故事。那关于这个故事呢，它的作者还有他有很其他的作品哦，这个作者他叫 Mary Murphy，Mary Murphy 还有其他的作品哦， A Kiss Like This 就像这样子一个 kiss 一个亲吻哦，还有 Say Hello Like This， 好，这样子你跟人家说 Hello， 或者是 Good Night Like This， 就是像这样子的晚安，好多好多的故事哦，我们可以看，有机会的话我再帮你们介绍。那这是一个 pig 跟 chicken 合在一起的动物，它叫做 pigeon， 这感觉也好有趣哦。或者是呢 crocodile 鳄鱼呢跟 hippopotamus 河马合在一起的动物叫做 crocopotamus， 这个感觉也很好玩哈。那如果你们喜欢的话，可以把这个关键字呢在上网去找，或请家里的大人或者是哥哥姐姐帮你们去找，你们就可以找到这些相关的哈。那老师呢没有这一些书，我也会想办法去找，如果找到的话再跟你们一起分享。底下这边这两个 Are you my mommy？ 哦，这是一只小狗哦，它在找它的妈妈，它看到了一只牛就问它说，你是我的妈咪吗？这应该也是一本很有趣的故事书哦。那最后这一本呢是 Mouse is small， Mouse 是小老鼠，小老鼠很小，这就是这个故事哦。那老师跟你们介绍这些衍生的故事呢，有机会你们可以自己先去找，那或者是之后我如果有找到的话，我再来跟你们一起分享好吗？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咯，请你们把手机荧幕或者是平板电脑关掉，让你的眼睛休息咯好吗？不要再继续看咯，我们下课下次再见咯，拜拜。